台独政党时代力量2月4日举行第四届决策委员选举，除时代力量的公职人员参选外，本民众为鼎的网红古阿莫在选举公报上也写了2000多字的参选声明，声称自己参选决策委员的目的是找出造成时代力量政党衰败的原因，并以个人新媒体力量认真监督上位者。古阿莫还称，选上后他将要求改革，如果时代力量没有好领导，他不排除参选党主席。目前古阿莫微博和 B 站账号已处禁言封禁状态。